凤凰降临必有福祉，山西老农深山发现金凤凰，风雨无阻投喂六年，终于等来意外收获，分享传递让更多人开开眼。老农名叫郭存锁，是山西柳河村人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郭大爷在山中发现了一种像鸡又像鸟的动物，它身上的羽毛颜色非常鲜艳和华丽，尾巴和头顶上的羽毛以红色和金色为主，在阳光的照耀下像是散发着光芒般，有一种莫名的神圣感，像极了传说中的金凤凰。据了解，这是一种稀有的鸟类，学名叫红腹锦鸡，在古代被人神化为凤凰，成为中国上千年的文化图腾。而从那一天开始，郭存锁便风雨无阻地去山上投喂这些凤凰鸟。也许是日积月累培养出了感情，这些金凤凰对郭存锁从警惕变得信任，数量也从一只变成了几十只。后来一个偶然的机会，进山采风的一名摄影师看到了老人投喂凤凰的一幕，无比震惊。很快大山里发现了金凤凰的好消息不胫而走，引来了很多人都想一睹凤凰真容。为了避免他们受到惊吓而逃走，郭大爷在距离投食地点50米开外建起了摄影棚，而随之游客越来越多，郭存锁索性开了个农家乐，又将农家乐挣来的钱投入到改善金凤凰的伙食当中。此时的老农郭存锁以喂养凤凰而出名，而他的生活也因为农家乐获得的利润而得到彻底的改善，可谓是好人有福报。凤凰象征着祥瑞吉祥，今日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无疑也是十分幸运的，希望看完的朋友也不要私藏，随手转发出去，让我们的亲朋好友都能借着这份吉祥，在接下来的2021年有个好彩头好兆头，千万不要让这个视频在您手里终止哦。